东北人的噩梦来了，东北开化了，外面的冻货存不住了。东北人已经准备上健胃消食片，开启狂吃模式。以前早上粥、鸡蛋，现在早上大肘子、猪蹄、虾。有网友说，朋友前天晚上给他妈送来的羊，让他给对门阿姨了。他儿子来取的时候，明显看到了他眼里有恨意，因为这个时候东北家家都想往外边送出去，只要亲戚来家，必须一人拎一大兜子走。网友说，就这样家里还有2冰箱，加外面1窗台，上顿大虾，下顿肘子，这感觉谁懂啊？现在半夜3点了，肚子撑得还睡不着觉。有网友说，真心吃不动了，现在都想绝食了。然而还有离谱的，网友说他楼上大姨家叮叮当当做了2、3天了，天天给他送菜，各种肉。他不会做饭，平时都是外卖，这2天自己能吃上4个菜，都是肉，吃的他早晨起床都静悄悄的不敢出声音，出点声音大姨就微信问起床了吗？饭熟了，给你送下去。咱就说再好的人也架不住这样吃啊，天天从早早晚全是肉，一桌子连个绿叶都没有，吃吐了，真的要吃吐了。有网友妈妈早上4点让他起来吃雪糕，说太困了不吃，让他爸吃，他爸说我都吃6个了。还有网友爸爸已经连续吃了4、5顿豆包，烧心烧的受不了了，看着一阳台的东西愁得头疼，冰箱冰柜全满，根本塞不下一点，是做完饭全家互相劝对方吃的程度了，真是给南方人一点小小的震撼。南方网友表示，东北开化，一直以为是一个地方，原来是东北的冰开始化。也有南方网友不理解，为啥每年要囤这么多食物？首先东北天冷，不会天天去买菜，其次都是自家种的菜，吃不了只能冻上，老一辈的传统不能浪费粮食，还有家里的鸡鸭鹅冬天不长，就只能直接杀了冻上，最后人家几十年就这样过来的，也已经习惯了。然后就有网友开玩笑的说，看这一大堆，忽然觉得如果世界末日，活下来的肯定都是北方人，南方人挨不过2天就饿坏了。还有南方网友表示，东北这个时候应该推广旅游，我们南方去每家可以吃，按餐厅收费就行，不就解决你们问题了？这倒是个不错的办法，就不知道东北网友同不同意。